继续请黄文智议员发言。黄议员，请。主席，我借用郑梦如的位置，那主席，那市府团队，各位新闻媒体朋友，还有各位市民朋友，打个招呼。哎，那个影片先帮我放一下。我叫韩国瑜，号称百年难得一见的政治奇才，百年难得一见的政治奇才。市长，你真的是百年难得一见的政治奇才啊！第一遍咱见面的时阵，我印象足深，伫仁川里，迄个时阵你落车，百姓挂你顶，无啥人要插你。吼、哦，2018年选举进程，啊，迄、那个活动咱伫遐第一道见面吼。但是呢，后来你可以刮起了寒流，然后一直到去年年初，我相信你的红包也好，你的春联也好，你的元宵节花灯也好，真的是抢购一空吼。市长，你看今年你元宵节花灯的情形是怎样？不知啦吼，我相信你能去问看是公共局的人员。啊，是市府看这个花灯是谁负责的吼？你家己去了解一下吼。过去咱台湾吼有两个政治明星，一个叫阿扁总统，一个叫马英九总统，因拢长达将近二十年的一个政治高峰。你有机会做第三个，真可惜。目前你只能定义为流星啦吼，秀一个过就无啊啦吼。为什么呢？这句话送你。人心不足蛇吞象啊，是大人，姐姐拢人讲，咱做人爱脚踏实地，一步一脚印，唔通想要一步登天。市长，你就是想要一步登天啊？什么意思？贪呐、啊，想过贪心去啊，想要一步直取大位啊。我想大位不足以自取吼，你要好好思考吼，造成今日罢免的状况吼，你自己本身的那个政治判断吼。要做很大的责任吼，市长，你想爱讲的吼，用人为才，可以请你解释一下用人为才这四个意思。市长，请回答。请市长答复。用人为才，谢谢黄议员哈。现在这个问题是，这是问用人为才。对对。用人为才大概最重要是操守，专业，但是还有一个非常重要叫热情。好，市长请坐，谢谢哈。操守、专业、热情吼，市长，伫过去吼这段时间吼，无论是你的基友也好，你遮的市府官员也好吼，本色拢无意见，拢尊重吼。市长，请教一下，你敢知咱民政局八职等的员工有几个？平均年资是偌久？市长，敢知影？唔知也别紧，坐咧别紧，嘿，唔免回答别紧。人数大约266位啦吼，平均年资21年啦。市长，这个数字你记好，266位，平均年资21年啦。市长，为什么男子区公所的主任爱聘请一个退役我了，当个人等来回锅任用啊？用人为才哦，专业呢，热情呢。市长，退役我了，当啊呢？伊跟公务生涯脱节遮久啊，你为什么要来聘用回来啊？这是恁贵党的李长头反映的啊，恁贵党啊，为什么会反映？就代表你这个人事案，伫地方造成真大、真激烈的反应嘛。市长，这敢是人才，还是最有才，还是最有才？因为你做市长也当发大财，敢是安尼讲？退休5、6年了，你安尼是不是破坏文官体制？市长，你是不是破坏文官体制啊？你予咱区公所遮基层的遮公务人员有多么的不堪啊？予咱规个市政府所有被集中的遮单位升职的人有偌艰苦啊？市长，我套用一句你的话啦，这不是抽佣，什么才是抽佣啊？市长。这不是抽佣，什么才是抽佣啊？我感觉你这个人事案吼，爱好好检讨啦。为什么呢？
你为2018年伫南子区的这个票数吼，摕56%啦，59,000快60,000啦吼。结果2020年呢，剩35.96%啦。为什么？啊，你这个人事案，连恁贵党的李定武都拢无得接受啊！你2020的总统大选，你杀去遐要创啥？要选举用的嘛？啊，要选举用的，伊带你摕这个35.96%，这个票数来看一下。市长，能力吼，真正要好好的考虑一下吼。文官体制不是让你破坏啦，我讲你进前的，不管你的什么任用，我拢接受。吼，接下来啦，赛车议题啦，我相信咱新任的这个局长吼，许局长嘛有讲的吼，我只要快速啦，来影片帮我放一下。那这个我们预期成效大概就是，三天来讲应该会有10万人以上来参与哈。市长，去年的这个时间吼，你无伫个啊，你办这个什么临时加速吼，你只局处长无几个有去现场的啦。之前的陈局长说要10万人啊，结果嘞，哦，你总售出的票数是4500张，然后看台区20000人啊，啊10万人呢。哦，我们用捷运的数量就好了，因为也是试运站，你平均一天那三天啊，平均啊一个多少，你这个数字会看一年，这是五月天来办演唱会它的平均运输量啊，20倍人次的距离啦，这是赛后的状况啦。我现在再来重复一下，整个胎胶附着于地面上啦，你有去经历吗？无啦，引用威力把人行道规个围起来，涂骹焊接角体。这是2019年10月26、27、28赛比赛完之后，迄角体拆开，地砖拢破裂，人行道的地砖破裂啦。市长，啊，你毋是拢用心伫取景？5月14去拍摄啦，嘛是个拢安尼啦。许局长，啊，你一开始咪就恁讲要用赛车，啊，这个工课敢有交接我哩？市长，这偌久会当完成啊？完全没有改善嘛？你市运大道两侧的人行道，你什么时候可以给我完全的整修，完全的去修复它的状况？市长，花姐时间好不？市长，市长请回答。请市长答复。好，谢谢黄议员关切我们整个市运大道两侧人行道，我们一个月之内完成，谢谢。感谢市长吼，市长，我今年刚过要办，今年刚过要办赛车，市长请回答。请市长答复。我们今年因为疫情的影响，哈，议员，我跟你报告，我们很多活动变得没有把握。不光是运动项目，还有很多其他的。市长，谢谢。那如果疫情能够缓和下来，我们再来考量。好，谢谢。谢谢。疫情缓和才要考虑了，所以许局长，唔通一上任就讲赛车要继续办呢？吼，进前局长的工课拢会做好的，你赛车要继续办，这个活动办到里里落落，我看是卖办好啊啦，这个公堂唔通安尼白开啦。市长。幸福村真重要，无唔对啦！即几工啊，大家拢在讨论幸福村啊，后下溪这啥物情形啊？水芙蓉啊，没错啊，上礼拜开始在整治啊，整治到这个礼拜，遐个水芙蓉拢还袂清好啊！恁这起火的效率袂伤慢呢。然后两旁的景观啊，市长，这哪咧卖厝吼？专业术语叫河岸第一排啊，河岸第一排，你两边你看迄路边迄杂草丛生，市长你妈切草偌悬？比一个人较悬啊！市长，啊是发大财啊，发大财啊！不要再做那些无谓的什么剪辑一些影片，哦，市府效率多高？上基本的，高雄不是都幸福村一条尔？后下溪呢？这几个河岸第一排，这景观足水呢？啊，你放好安尼哦，迄草拢比一个人较悬啊！啊，是要看我看，带一批羊啊，啊是牛啊，去遐台下草草食食好啊，恁效率遮歹个话啊。我想吼，市长，最后吼，考劝你啊，
我想好好的面对罢韩的这个议题啊，而不是一昧的挣扎。市民朋友是有智慧的，是。谢谢黄议员。那个，请议事组人员将黄议员位置的玩偶先收拾好，谢谢。那请童彦真议员做准备。